亚洲传奇有限公司凭《卧虎藏龙》一片赢取了第37届台湾金马奖的最佳视觉特技效果奖，并被获提名2002年伦敦举行的英国电影学会金像奖最佳视觉效果奖。Leo Low, Robert Hogan, 卧虎藏龙，卧虎藏龙。由香港亚洲传奇有限公司领导下，一群香港企业家于2005年底决定筹集资金，在中国建立一个具中国特色的动漫制作基地。项目的目标是繁多的，但建立动漫制作基地肯定对区内经济发展有得益。2005年2月4号，香港亚洲传奇有限公司成功地与珠海政府签署了一份协议，购买300亩土地，作为珠海传奇动漫项目的发展基地。该土地位于珠海市的西部，在两条主要超级高速公路之间。